来关心天气了，今天各地还是晴到多云，而且天气炎热，高温普遍大约33到35度。另一方面，水气偏少，降雨不多，只有午后在嘉义以南的地区，还有其他山区会有零星短暂雷阵雨。透过高温资讯图，带您看到了今天总共有13个县市发布高温警示灯号，桃园以北、东半部跟南部地区，还有南投跟嘉义容易出现局部36度以上高温，尤其是花莲纵谷跟大台北，还有台东地区，甚至有局部38度以上高温发生的几率。各地周五前后紫外线都是偏强的，外出务必要做好防晒，多补充水分，千万要避免热伤害了。另外注意到菲律宾东方海面呢，昨天形成的热带性低气压 TD11 最快今天晚上增强为台风，将会沿着太平洋高压边缘往西北西朝着香港的方向移动，不直接影响台湾，但是随着外围环流逐渐增强以及西南风吹拂带来的水汽呢，将会间接的导致台湾从周二晚上开始到周三水气增加。未来几天天气走向就来看到了，周一周二各地天气稳定，午后雷雨的几率也减少，而周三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包括南部、东部以及东南部地区有局部短暂阵雨或是雷雨，其他地区是多云到晴，午后有局部短暂雷阵雨的情况。到周四以后呢，变成是西南风的影响，天气还是不稳定，中南部地区局部雨，其他地区是多云，午后会下短暂雷阵雨。小丁玲就提醒大家，热带性低气压最快今天晚上会升格为台风马鞍，发路径的几率低，但是还是要注意未来海警的可能性是不能完全排除的。接下来带您关心各地详细的温度预测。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